是吧？这个小城好幽静，这竹林好熟悉的感觉。不知申风他们怎么样了？尊者带走我之后，申风他们应该没什么危险了。现在还是要尽早找到灵兽门，找好之后再和他们会合吧。呦呦呦，大叔你挺有意思的，可惜不是我喜欢的类型，不然肯定是个不错的实验材料。你的脸不也挺有趣味的，可惜做的事就不够有意思了，一直在旁边看戏，不打算下场玩玩吗？我才不想和你们这些满身臭汗的男人们打来打去。今天有点累，是时候回去了。我也会些小把戏。大叔是想自己逃掉呢，不过我可是对大叔越来越感兴趣了，怎么办呢？放心，我不打算逃，我觉得我们还能聊上一会儿，我可是很有诚意和灵界谈一笔生意呢。啊，那我倒真想听听。森哥你没事啊？没事儿，哪个角度看都没事儿啊，擦伤了点而已。那个大花脸呢？我走了。都走了？我可是有大招在手的。还是森哥厉害，森哥可是全门的希望啊。你这小鬼就知道拍马屁，以后我们再也不用提心吊胆了。今天这么冷清的，人都上哪儿去了？嗨，你们几个都平安回来了，算是有惊无险吧。不过分公司的人都……这个不怪你们，本来也是有些强人所难的任务，你们能平安回来就好啊。那个森哥，你没什么事儿吧？啊，没事儿没事儿。昨天公司外面放的货物发生了火灾，好些兄弟受伤了，干脆今天大家都放一天假。其实也没多大事儿，哎，我这自己不小心擦破了点皮，也没什么。刚才我还以为公司搬走了呢。怎么会呢？我们可是这个批发市场的顶梁柱啊！对了，说起工作的事儿，现在没几个人手了，正好有事需要你们去办一下。土豆，你带山峰和胖子去。大东，我另外有事让你办。是。阿森，昨天不是火灾那么简单吧？你还能把头不小心给擦破了？大东啊，你先去疗伤恢复一下，这里还需要你办点事，去了你就知道了。森哥为什么要瞒着大家？那天灵界打了公司的事儿呢？总觉得森哥变得怪怪的。土豆，土豆啊，什么事儿？怎么感觉你总是心不在焉的呢？没什么，之前火灾的事儿弄得有点累而已。哦，对了，今天的任务是什么呀？哦，森哥说之前一直被灵界的人暗中袭击，后来调查发现灵界的据点应该在园中市附近，不过近来灵界的势力范围应该扩大了许多。上次我们也是在园中市碰到大 boss 的呢。谁说是大 boss 啊？灵界人的实力还是个谜，上次的说不定只是个厉害点的角色而已。不是 boss 都吊打我们几条街了，后面还怎么玩啊？现在也只能走一步算一步，哎，坐着等死也不是办法。
所以森哥说现在也是反击的时候了。不过上次你们也是挺不容易的，所以这次只是侦察任务。土豆，是这里吧？对，就是这里了。地图里面标的地方就是这里，你们去转个圈看看情况就回来吧，我还有事做，森哥喊我早点回去。好吧，你这个小鬼头跟着我也不放心，你先回去吧。什么小鬼头不放心？山峰老弟，你才不省心呢，不要老是一副冲动的样子。好，放心了放心了啊，经历了这么多事不会再乱来的。还有你这个小个子，不要左一句右一句的叫山峰老弟。哼，你这家伙才不要嚣张，常言道莫欺少年矮，说不定明年你就得仰视着和我说话呢。啊，对了，上次给你的一粒印符用了没？啊，还有一对，记得怎么用吗？一阴一阳分别贴到两个重量差不多的物体上，再用灵力发动，物体越大使用的灵力越多，施法的时间呢也要越长。我的记忆力还是不错的。嗯，没给我弄段烤鸡的吧？哦，应该没错，是一阴一阳的哈。算你今天有带脑子出门，记得早点回来啊。放心吧，回来叫上小曼一起吃饭去啊。啊，那说好了，你请客啊。臭小子，这一大早就有乌鸦叫个不停啊。进了森林后，这个罗盘就一直在乱转，看来这附近确实有什么不安分的东西。这里好阴森啊，树上都是什么鬼东西？这两个就是一直反抗灵界的斗魂卫，今天特意让鬼柱兄品尝品尝。这个好啊，这段时间都是些普通货色，搞得我胃口都不好了，正好来点刺激的。那我就不打扰鬼柱兄的雅兴了。什么鬼？又是灵界搞的鬼东西！本来就已经死了吧，我看应该是脸上的蜘蛛在控制尸体。啊，看来弱点就是脸上的蜘蛛了。今天就让我来，好好给你们打打脸。没事吧？这家伙也会练臂。陈峰，你别乱动。
鲜美的味道。小曼，小曼，你们几个快撤！一群苍蝇屎，真是烦人！丫鬟们，杀！现在的小娘们都这么生猛的吗？不过我喜欢。小妞身手不错，可惜还是不够快。臭婆娘，本想慢慢跟你玩玩的，现在赶紧给我去死吧！起身！臭小子，灵力还挺猛的，不过你也是活到头了。是脑袋磕坏了吧？我可是在这里。一，陈峰，你为什么要我加入雇佣组织？他们是受雇处理灵界入侵者的雇佣兵，你在那边当通讯员，大家配合作战会很方便。你是觉得我拖后腿吧？怎么会呢，雇佣兵团那边基本都是些普通人，你的斗魂能力也能给他们提供很大的帮助的。总觉得山峰你最近和以前不大一样。这段时间经历这么多事，人总是要成长的。你看你都毕业这么久了，现在才成长。活到老学到老啊。山峰，你现在有想着明月的事吗？有啊，当然有了，大家都是同生共死的伙伴嘛。嗨，小曼，准备出发了，快点。给，这是海丽给你的。那以后你要随时想着雇佣兵团的消息，我可是通讯员哦。啊，小曼，自己保重啊！不错哦，山峰，又收到情书了。不是情书，是情报。地虫门已叛变，切勿归去。笑千山过，一路有你。
像一风干回忆，一见如初。斗篷不信拥有苍穹，满眼全是你，全是你的轻松。豪气冲天划破长空，刻了谁的英雄路，扭转乾坤点亮你我的征途。爱那白春遨游苍穹，满眼全是你，全是你的轻松。心里倒转手握汽水，曾经恶魔的杀戮，都魂不息